玛丽与艾曼达正在密林中教学如何追踪猎物。这里的导数与苔藓太浓密，两人决定另外选一条路返程。艾曼达对于大型掠食者还是有点忌惮，他的心里还没有做好遭遇的准备。即使昨天做过射击练习，但仍然信心不足。即使身怀步枪，昨天也确实练习得不错，但打靶与打猎那种压力全然不同。打靶没中没事，打猎却是天差地别。遇上有攻击性的狼或熊，可能就是生死一瞬间。突然间，玛丽停住脚步，因为她发现森林中有不寻常的景象。她耳边听见有异响，她询问艾曼达是否听见。这时候就该停下脚步，用眼光扫视四周，找出空间中任何不正常的动静。在森林中，人类不再是顶端掠食者，你可能是猎人，也可能是猎物。瞬间气氛有点紧张，两人都无法确认诡异声音来源，也无法判断状况。玛丽毕竟比较有经验，她觉得声音可能是从前方深处传出。艾曼达表示，你永远不会知道什么动物会在下一个转角堵你。你在找猎物，其他掠食者可能也在找你，这就是打猎的风险。从发现声音开始，玛丽整个脸都变得很严肃，开始的一派轻松荡然无存。刚才明显的异响，一番查找后却没有任何发现，现在声音也跟着消失，只能安慰自己，可能只是风造成的树木动静。打猎真的需要强心脏与高度的专注力，不然一个不寻常的状况，很容易就把自己吓得半死。这也是经验累积的一环。这也是玛丽与艾曼达目前比较欠缺的部分。即使玛丽有不少打猎经验，但面对不同环境，她还无法有效分析猎场状况。突然间，两人相视一笑，原来刚才的一应是停在岸边的小艇被海水带动产生的撞击声。这也太搞笑了吧，自己吓自己。玛丽表示，刚才的状况感觉自己很愚蠢，但这是人们害怕死亡的正常反应。我们是来打猎，不是来送人头的。刚才的声音怎么听都像有一头暴躁的熊正在拆树林，可能是因为太过紧张，就自然脑补出熊在附近的画面，让自己越想越害怕。玛丽现在要考验艾曼达探路的能力与方向掌握状况，由他在前方领路，看是否能成功将两人带回小艇。即使不是原路返回，身为猎人，你要知道自己身处何处，你停靠的船在哪里，时时关注自己所在的位置，这是打猎必须具备的能力。艾曼达认为这条路就是来时的路，因为四周景况很熟悉。不仅如此，你还必须注意时间，在森林中乱窜，时光就在不经意中流失。当阳光不再通透，整个森林的景况会完全不同，原本熟悉的路可能因此擦身而过，所以天色渐暗时，绝对要赶紧撤离。玛丽告诉艾曼达，当你走在自认为似曾相似的路径，要确认自己想法时，就是找到参照点，根据这个位置再判断下一步。艾曼达表示，他对自己的方向感很有信心，今天表现得也挺不错的，学到不少探路与搜寻的技巧，也成功回到船上。成功学习的一天，让他增加不少自信心，相信自己会成为避风港社区永久居民的一员。